要是再过去一点点的话，哦、那我的榜首是的，那是挺完美。嗯，当然现在书能看到整颗，能看清。这个球没想到其实是个好的组合球啊当然不会这样想啊、是的。好，那么现在对于塞尔比来讲啊，这个球也是一半一半啊、嗯、我的看法是可能还是会防守，不要看他以为靠近带口球，对，还是要防守。嗯，很稳健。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球如果你打不进的话，母球回球的线路会碰到红球堆。对。那么按这个道理来讲，你领先三十多分，你没有必要着急去进攻。对。所以这点我们说，就 Mark Selby 他是一个很冷静的选手。对。什么时候跟你拼，什么时候我不要拼。可是这个时候，如果这个角色换成是梁文博，他可能会选择进攻。对。这个就是说，你有没有动脑筋在打台球？是。当然也跟这个球员的风格、性格，对，都有很大的原因。所以我们提到，就是梁文博以他现在目前的这样一个准度，如果他通过训练能保持住，以他的年龄，在近五年、十年当中是没有，应该还能突破更好。但问题是，当他到了一定年龄的时候，在准度下降的时候，那么就会很麻烦了。对，你这个打法更需要这个防守。嗯，当然了，也有很多球迷说，干嘛想那么多呢？当然我们其实是希望梁文博作为这样一个给我们大家带来眼球的这样一个球员，能够在我们的训练当中停留更多的时间，这是我们希望看到的。不过今年的比赛也是太辛苦小梁了，对，晚上打到12点多，第二天10点钟又去打比赛，对，打完没多久休息一天，第二天又打，就是。不过比赛就是这样，你必须得承受这一切啊。对，那在那个才叫真正有实力的冠军赢下来。不过当然他的对手也是一位相当优秀的选手啊，是 Runday。 所以接下来 Runday 将会面对着 John Higgins， 这个比赛也是有的一看啊。包括像在下半区 Buck Williams 迎战 Jamie Cole， Joberry 迎战 Ronald Sullivan， 所以今年的大师杯明显是下半区的这个球员的实力要强过于上半区。应该是坐上了，可以长得漂亮，真的难解的。嗯，解倒不是说没机会解倒，但应该很容易。这个球的话，如果你的话，你将会用什么办法能解掉这个球？会解咖啡球上面那个方向啊，就是那就是要两颗星、嗯、对，并且是解不到红球堆。对，他只能解到最右侧的这个红球。对，三颗红球。三颗红球，对。就只能是尽量往上贴，他要看一些运气。所以你看，这就是 Mark Selby 他自己年龄不相符合的成熟啊，这个出奇的冷静。哎，是。所以斯诺克这项运动是能够必须，就是你打球必须要让自己静下来。对。现在马克金在测量了，嗯，计算画面啊，就是说的这个，嗯，对的，对，这是一个最好的位置。看看，哎，哦、他要直接进红球堆，可以到了，到了，到了，球了。这球呢，塞尔比应该是不会给他中挡的，嗯，选择应该会选择蓝球。王。在今天下午的三号球桌，现在 David Horner 是3-0领先 Steve Davis， 那也是正常。嗯 ，Neil Robinson 这边是2-1现在领先 Ricky Walden。
傅家俊现在是2-1领先 Andy Hicks。打一个小拉杆就可以，先解决掉粉红球下方的那个红球。6-7。而且你看，肖比的出分节奏越来越快。对对，这是信心的体现。对。14。好，领先了49分。嗯，必须要打进一颗红球，再打进一颗黑球。对。15。应该有一个小角度吧。嗯。一个发力的高杆，啊，这非常漂亮。就像这种我们所谓所说的这个教科书式的打法。嗯。稳定性很好，对，非常高，他的稳定性。嗯，这个球稍稍不到位，无论是攻防啊，还有场上节奏的控制啊。对。好，看在哪边？两颗球在左边。漂亮，还算可以吧，基本到位了。17。刚才这个球就是没有到位。当然，你可以发现 Maxwell 比赛一些具体细节方面，这问题是你怎么要求，对不对？细腻啊，嗯，这个跑位的精确度也很高，对，这两颗星大了，这个大了，这个球大了，还是有冰球啊，嗯，右下底带，啊，那个小短棒。马克清还跟他开玩笑，嗯，因为分数已经不够了。对。好，马克清34 ，marking 5。好，马克清放弃了，放弃了。好，这样的话，双方在头四局没有想到4-0，这个比分应该讲太出乎咱们之前的努力了。